汉语口语速成第六课，我来介绍一下生词 New words 认识高兴来介绍一下儿是学习汉语班的学生这我们那朋友和人教室大心同学后漂亮极了女儿聪明可爱看帅小德国法国韩国保罗西蒙李英男课文 text 你们好，认识你们很高兴。我来介绍一下，我是德国留学生保罗，我学习汉语，我是 A 班的学生，这是我们的老师，那是我朋友西蒙和李英男，他们也是留学生，他们都不是德国人。西蒙是法国人，李英男是韩国人。
这是我们的教室。我们的教室不大。这是我的汉语书。我的书很新。那不是我的词典。那是我同学的词典。他的词典很厚。这是我爸爸。这是我妈妈。这是我爱人。她漂亮极了。这是我们的女儿。她很聪明。也很可爱。你们看。这是我。很帅。注释。Notes。综合练习 Comprehensive exercises 听一听找一找说一说 Listen, find and speak 一这是我姐姐的女儿她很聪明也很可爱这是我姐姐的女儿她很聪明也很可爱。二，这是保罗的爱人，她很漂亮，她也学习汉语。这是保罗的爱人。她很漂亮，她也学习汉语。三，这是我哥哥，他是老师，他很帅。这是我哥哥。他是老师，他很帅。